你需要和他需要几天？是真正的不是我小孩的那种。哎，需要几天核酸？不需要核酸检查就进去了。没有问题，就是不是98块钱核测。现在人上瘾现在打电话就比如说。那你们还剩2次机会吗？我玩满了啊！我2个就是打的。